中国历史上最失败的入侵物种。第一是生蚝，这是大家都很熟悉的一种海鲜产品，但是在丹麦是一个非常严重的入侵生物。丹麦人对着泛滥成灾的生蚝没有任何的解决头绪，但在中国，生蚝只有不够吃的份，白灼还是红烧都是非常好的口感。中国的生蚝已经没有办法满足吃货们的需求，于是我们将眼光转向了国外。二，鳄龟，它是现存最古老的爬行动物，世界最大的淡水龟之一，有淡水动物王者之称。因是外来物种，不可随便放养，有可能会对其他物种造成生态不平衡，必须要遵循外来物种放养的有关规定。三，罗非鱼，它也是外来物种之一。罗非鱼也叫做非洲鲫鱼，因为个子大，容易捕捉，所以已经成为中国餐桌上一道美食了。而且罗非鱼卖的价格也是相当的便宜，所以很多人都喜欢吃这种罗非鱼，目前已经成为餐桌上最广泛的一种鱼类。四，牛蛙，它原产于北美，因其名叫深红亮、酷似牛劲儿得名。60年前被商人引入我国，由于管理不慎，牛蛙逃入自然，凭借着强健的身体、适应能力超强的特点，成功入侵我国，成为动物界外来户之一。后来因为味道鲜美，成了我们爱吃的美食。最后一个是小龙虾，它是从南美的巴西传到日本，再由日本传入我国的。其实现在野生的小龙虾已经很少见了，市面上看见的几乎都是人工养殖的。如果不是人工繁衍，我想小龙虾估计早就在中国灭绝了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小龙虾的学名叫什么呢？